乌夜啼，宋·陆游。完扇婵娟素月，纱巾飘渺轻烟。高怀夜长因初荷，清润雨于天。弄笔斜行小草，勾连浅醉闲眠。更无一点尘埃道，枕上听心禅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细绢织成的团扇美如圆月，轻薄纱巾被风吹得起伏飘动，像轻轻的烟雾一样。高大的槐树叶子非常茂密，树荫浓和，雨后天气格外清凉滋润。闲来无事，拿起笔写小草打发时光，饮酒微醺，放下帘子，闲适的小睡一觉，一夜没有更声来打扰，只是在枕头上静静地听初夏的蝉鸣。